今天呢，在网络上看到一篇特别有意思的文章，文章的题目叫为什么只有中国医生才会拔鱼刺？那鱼刺呢，就是鱼身上非常小的骨头，比较细的那种骨头，我们叫鱼刺。那文章里说，如果在中国你不小心在喉咙里卡了一根鱼刺呢，你只要去医院交一下钱，然后嘴一张，医生就会帮你把这个问题解决了。一般呢速度非常快，5到10分钟之内解决。那但是如果在国外呢，就一定会要求全麻。而且呢，在之前会让你用拍 X 光片去确定鱼刺的准确的位置。那全麻的意思呢，就是全身麻醉。在中国，如果一个手术是需要全麻的话呢，我们一般会认为是一个比较重大的手术才会需要全麻。我觉得在中国被鱼刺卡住呢是特别平常的事情。那我一般都是在家里自行解决，解决的办法呢就是吞一大口白米饭。那我算是比较幸运的吧，每次呢都是靠这种办法就解决了，然后从来没有去过医院。但是我妈妈因为她是在医院里工作的，她是护士，她告诉我呢，其实这种方法也是非常不安全的。那如果你吞一口白米饭呢，有可能会让鱼刺扎得更深。那卡在喉咙里的鱼刺，如果不及时取出来呢，可能会导致溃疡，甚至是发生癌变。但是不管怎么样，在中国，如果你被鱼刺卡住呢，都不是一件特别大的事情。你只要去医院，就会有技术精湛的医生帮你把鱼刺非常容易的就取出来了。但是看了这篇文章以后，我才知道原来在国外并不是这样的。比如说有一位住在多伦多的网友，他就分享他自己的经历啊。他说有一次呢，他被吃鱼的时候被鱼刺卡住。所以呢，就去了加拿大的急诊室，在急诊室等了10几个小时以后呢，就被全麻，就是全身麻醉，然后才把鱼刺取出来。那加拿大急诊室等候的时间超长，这个我也是经历过的。在去年年底的时候，为了处理一个小伤口去急诊室。那我觉得我自己还算是比较运气的吧，就是从进医院到出医院也就用了7个小时吧。还有一位住在多伦多的妹子，也是被鱼刺卡住，为了拔出这根鱼刺呢，在17天内，她经历了好几次的 X 光片的拍摄，然后呢，还经历了2次全麻的手术。不过问题仍然没有解决，因为医生跟他说找不到那根鱼刺。最后呢，他就索性坐飞机回上海，在找了中国的医生之后呢，才把这个问题给解决了。当然还有一个在美国的网友，他也遭遇了差不多的事情，但是呢，他是去了急诊室，然后呢，等了6、7个小时，进行了全麻的手术，终于是把这根鱼刺是拔出来了，但是呢，花了$3000。于是呢，就有人分析，为什么在国外的医院拔一根鱼刺就这么难呢？这其实呢，并不是说国外的医生水平不好，而是真的实际案例太少了。在中国呢，我们都非常喜欢吃肉质鲜美但是刺很多的潜水鱼，我们也叫河鱼。但是在国外呢，人们吃的比较多的是肉很多然后刺很少的深海鱼。而且在这儿的超市呢，也经常是卖那些经过处理的，也就是说把骨头去掉的鱼。
所以说，中国医生呢，有更多的实践机会。那曾经有一家媒体，他采访过杭州的一家医院的医生啊，然后那个医生呢就说，其实呢，我们被鱼刺卡到的几率呢，远远比想象中的要多。那特别是在过年期间，他一天可能平均一天就要拔20多个20多根鱼刺，其实真的还是蛮多的。那在国内呢，就是拔鱼刺，其实价钱也并不是太高。我在网上有看到那些在国内的医院拔过鱼刺的人说呢，就是有的只要20几块钱就结束了。就可以解决这个问题了。当然，如果你要拍片的话，那就是过程如果比较复杂，就可能你卡的位置不太好，那你需要拍片，需要医生做进一步检查的时候呢，费用也就是在320块人民币左右，那折合成美金呢，也就是46美金。那跟之前的那位网友说的，在美国的医院拔一根鱼刺3000块美金的那个差距还是非常大的。在看这篇文章之前呢，我真的不了解，原来在国外拔一根鱼刺是这么麻烦的一件事情。所以呢，我还是提醒自己，吃鱼的时候要小心一点。好了，今天的这篇小文章就跟大家分享到这儿了。如果你喜欢我的视频，并且觉得对你学习中文有帮助的话，请记得订阅我的频道。非常感谢你的收看，我们下期再见。